这几天的温度就像是过山车，我们大人都感冒了一大片，更别说是小孩子了。现在不论是去哪里，都有小孩子咳嗽的声音，婆婆就非常害怕，坚决不让小宝出门了。我家的2个孩子体质都还不错，平时都是我自己用食疗方护理的，没接触过量的抗生素，因为我自己也做了10几年的育儿师了，所以在带孩子这方面还是总结了不少经验。身边的家长们也比较妥同食疗方和推拿这些方法，经常会一起探讨经验。今天我就将一个护理孩子风热咳嗽的食疗方告诉大家。枇杷叶水，首先到户外采摘新鲜的枇杷叶，一次10片左右就够了。把枇杷叶背面的细毛用刷子刷干净后，洗一下，将叶子对半切开，放入砂锅，加进一些甘草，倒入水，3碗差不多够了。大火煮开后，改成小火慢慢煲半个小时，到最后差不多1碗左右煮好后，关火，倒入碗中，放进冰糖加蜂蜜的话，等要凉一会后再放，不然会破坏蜂蜜中的营养，融化后就可以喝了。这个方法很多家长都用过，给我反馈都很好。类似的食疗方不仅是治疗咳嗽，还有很多可以调理孩子的体质，特别适合体质差的和不远去医院吃药打针的孩子。当然不光是咳嗽，还有发烧、香菜生姜水、拉肚子、焦蜜汤、湿疹、蛋黄油等小问题，都有很多相对应的食疗方。还有孩子应该怎样添加辅食，如何判断孩子是否该补钙了，孩子挑食不吃饭是食魔原因，1岁真的必须断奶吗？宝宝怎样才能长高些，都是我这么多年积累的知识，都整理在了公众号辣妈来育儿里面。点手机页面右上角加，然后添加朋友，点底下的公众号搜索辣妈来育儿关注即可。